听这个声音是哪里的问题？也不像是轴承，又不像刹车。我们拆开看一下，它是哪里的问题？老铁们，你们认为这个声音是什么问题？这个车子呢，也是可以正常骑行，没有任何问题，就是有这个声音。这个声音呢是高速的情况下没有声音，速度低了，它就是声音非常大，不影响骑行。我们现在电机已经拿掉了，我们先把这个刹车这边拿出来看是不是刹车的问题。刹车这边呢看了也没什么问题。现在我们把刹车取下来，刹车取下来也是有这个声音，这肯定不是刹车的问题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打开，看是不是里边有什么问题，是里边掉进去什么东西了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我们拆开看一下。电机拆开以后，发现电机里边非常的干净。转动这个盖子，好像是这个盖子这边发出的声音。我们把这个盖子取下来，取下来看这个轴承是也没什么问题。这边这个油封这里看了也是没什么问题。我们把这个轴承打开，里边也是有油，我们也没找到什么问题，就把这个轴承加点油保养一下，我们再把它装回去，转一下，好像是没有这个声音了。我们现在把另一边的轴承也加里边油，然后把这个盖子打上密封胶，把电机装回去，然后再装车上，看它这个问题有没有解决。老铁们，你们认为这个声音是从哪里发出来的？有没有人这个同行的朋友们，你们知道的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这个电机装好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另一边的螺丝也打紧，然后把刹车装上去，我们试一下，看这个声音有没有解决。现在装好以后呢，好像这个声音已经解决了。有没有遇见同样问题的朋友们，可以评论区讨论一下。